北最美溶洞为何被封住？洞内藏着什么宝贝？钟乳石井宛若天宫，是真是假？处于悬崖绝壁，来访者络绎不绝，是何原因？今天咱们去海螺洞一探究竟。以前应该是布置的有灯光。哇，这钟乳石好漂亮啊！非常的明显啊！哇塞，为什么叫海螺洞？因为这像海螺一样的钟乳石。这一尊钟乳石像孙悟空的定海神针一样，笔直的伫立在这里，连接洞顶和洞底。洞壁上面全部都布满了钟乳石，这钟乳石像布袋一样，有如瀑布，从洞顶倾泻而下，特别的壮观。这是挂了一个什么灯呢，还是什么？